王祖贤在小的时候是一个有点肉乎乎的胖女孩嘛，甚至颜值都没什么突出的地方。长大之后简直像变了一个人，不仅瘦了，颜值也令人惊讶。也许这就是老话说的常开了吧。小时候的蔡少芬看起来平淡无奇，不过眼神倒是超霸气，小表情看起来凶凶的。长大后的蔡少芬简直像变了一个人，颜值蹭蹭蹭的往上涨，实在是个大美人啊。看蔡依林小时候的照片，真是没什么特色，而且看起来一副乖乖女的样子，五官还是挺单调的。但是长大后的蔡依林逆袭成为性感女星的代表，实在是令人惊讶。孙俪小时候长得挺可爱的，但是也就仅限于可爱了。长大后的孙俪霸气变身，眼睛变得大大的，很有灵气，而且越看越耐看。关晓彤是童星出身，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当年在无极中的哪个小女孩就是关晓彤扮演的。虽然当时经过化妆处理，脸部看着很黑，但是当时的关晓彤五官也不是特别出众。现在女大十八变，不仅肤白貌美，还拥有一双大长腿。更令人羡慕的是，人家的男朋友是鹿晗。林允小时候的照片和现在做比较，因为林允当时又黑又普通，五官着实没什么看点，而且还很土气。但是长大后的林允凭借着星女郎称号出道，一举成名，这颜值也变了不少呢。